看一下，这个我们分解动作的话，它注意动作是一，然后二是架那个刀，架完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这个手可以让它尽量平，你不要这样高弹出去哦，压回来把它压平，然后平的时候你这样腰来带动的话，你的手会整个手会带出来。哦，那这个高度是斜的高度，哦，你不能变成这样，或者你在带的时候是这样的。哦，你看啊，这个轨迹就不对了。哦，你要让它你的手，你看平平的，有没有？这轨迹是这样的，这样轨迹。哦，然后接下来这个动作也是这样，刀往上抬，然后这个有一个延柄动作哦，所以过来的。再来，然后这个是这样子，哦，所以如果我们把它顺起来，就变成这样，到这里，再起来，这样知道吗？哦，所以几个小技巧，一降，然后这个拉平，然后从平的地方平平的这个。刀不要让它断晃啊，平的往上，哦，然后接下来这个刀记得不要这样子哦，哦，所以要平过来这边，然后接下来把它这个圆起来啊，这个动作，所以圆起来带上来。